因为发现来不及，已经按不到那个了。各位师兄弟，我们围住他，一起出手消灭他。我还在看着那个宝箱在哪里的时候，就已经打完了。师姐，这夜痴好生厉害啊！进去也可以打勾，不是？不是，我要录前面的那。幸好是一只夜痴，要是再来几只，真的就怎么办才好？我要录前面那个一开始条件。哼，没录到。都是些不中用的东西，区区夜痴就弄成这个样子，叫我天玄门日后如何见人？爹，大师兄，你们来了。师父请息怒，师弟们临敌经验太浅，这也不能全怪他们。依这形势看来，洞内还有夜痴盘踞，弟子以为还是先让小师妹和师弟们撤到洞外比较妥当。也好，看来这第三代弟子之中，就你的武艺还能派得上用场。好，平儿留在这里，灵儿和剩下的都赶快给我出去。爹，大师兄，你们要小心啊。又来了吗？师父，请容弟子上前略阵。你自己小心，战阵之中我也未必顾得了你。是，师父，弟子知道了。隐藏道具在王的下三格，你刚刚说要不是要捡东西，早就过了。相遇，停！刀剑无眼，魂剑相遇。小技，小心被曹庆领命，因被推到后面去就麻烦了。这里旁边有一个。先波打完6000就可以。哇，这样不行，打下去，诶，不要暴击啊，就 OK。 那边先拿隐藏道具，这里也拿隐藏，对，隐藏宝箱，这里拿隐藏道具。剑邪不共戴天，然后阴凤人刀，哪里逃？诶，差一点魂剑相遇，没有算到他会打两刀，他一点就失败了。好，险胜500多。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妖魔，这是自寻死路。对，要控那个血不好控啊。平儿，你在想些什么？反正你伤害太高，那个血不好控。弟子只是奇怪，为何这些夜痴明知不敌，却仍然不顾性命的死守着洞窟。瞧这洞窟遍地残骨，分明是遭妖魔毒手的百姓遗骸。此等毫无人性的入魔妖物，
行事岂有一般循规道理可言？不过经你这么一说，我倒得瞧瞧到底有什么古怪。平儿，快随我进洞去。所以刚刚师父在洞里没出刀，师父很强的。这莫非是？哼，原来不过是夜痴的孽种罢了，反正留着也只是危害世间。平儿，一剑把他们除了。可是这些夜痴还如此幼小，弟子不忍下手。出刀其实是更稳的、啊、我刚应该是要出刀直接把那个何须同情，第三只打掉，快动手。就不用吃反击。师父，弟子还是下不了手。下不了手？你身为我座下的大弟子，将来要继承天玄门掌门之位，怎可如此善恶不分？莫忘我天玄门向以除魔伏妖为己任，你若不敢对妖魔下手，便没有资格待在我门下。师父，弟子明白妖魔可恨可憎，然而他们出外伤人，只是为了填饱肚子繁衍后代，和我们并无二致。我们若不思与妖魔和平相处之道，光是一味滥杀妖魔，这仇恨只会越结越深，永远也化解不开。哼，你倒教训起我来了。弟子不敢，只是自从出这趟门以来，弟子便一直在思考这件事情，岂能想出两全其美之解决方法。哼，好狂妄！人魔相争始于太古，至今仍争斗未息，千年来多少前圣先贤解决不了的问题，凭你就想得出来？弟子愚昧无知，妄自主张，还望师父息怒。直接把他爆掉罢了。我天玄门之中没有同情妖魔之人，让你这种人待在本门，只会让同道们贻笑大方。你已不是天玄门的人了，这20年来养育与教导的功夫，就当我瞎了眼吧。师父，您此言。把他逐出师门。回到天元峰之后，你就收拾自己的东西下山吧。我话说了就算，你不必再多说求情。师父，弟子。你已不是天玄门的弟子，今后要不要庇护妖魔是你的事情，但要是撞在我手里，刚才那些孽种就是你的榜样。师父。大兵，愚昧的大兵，你就凭你，那就可以三个条件都。